人觉得孤独，也没有人教我天大不如教，让自己觉得舒服是每个人的天赋。继续教，恋爱不如教，用这个方式相处，没有人觉得孤独，也没有包袱。Thank you， 谢谢现场所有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好，很高兴看到这么多热情的朋友们，大朋友、小朋友、中朋友、男朋友、女朋友都有哈。